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29号的大台东地方新闻，我是方家伟。政府明年将会开放含瘦肉精的美国猪肉进口，台东县政府携手台东县议会，在台东食安安全自治条例中增订了相关的罚则，重申肉品以及加工食品等都要零检出，并且提送议会的临时会审查。饶庆林县长表示，虽然自治条例可能和中央抵触，但是为了县民的健康，我们是坚持做对的事情，也希望中央可以同意。政府将在明年开放含瘦肉精的美国猪肉进口，台东县政府及县议会为了守护县民的健康及在地猪农的生计，将携手增订台东食品安全自治条例中的相关罚则。食品安全自治条例增订罚则的部分，那希望能够申请议会来通过我们的修正条文。那修正条文最重要的两个，一个是增加我们原本没有所订定的，就是有关加工食品啊，猪肉加工食品原本没有订定在里面，但我们含猪肉加工食品也不得检出乙型受体素这个。那第二个重点的修正条文是我们增加了罚则。那如果定出如果被检验出有含有乙型受体素，我们会有台东自治条例的罚则3到6万。所以以上两个修正条文希望能够得到县议会的支持，让我们通过来维护台东乡亲的健康安全。那其实我们的想法和县政府是一致的哈，在中央政府宣布美猪可以进口之后，那第一时间我和县长就已经有达成一个共识了哈，就是我们希望可以不仅仅只针对我们的比如说营养午餐或者是我们的文化健康站这些来做一个相关的一个规范，我们希望是可以扩及到全县县民哦。所以我想温局也非常用心哦，在法条上面有增订了这个第8条8-1哈，特别把所有在我们县境内哈，不管是贩售也好啊，加工食品也好，增订了这一条，我想是可以更全面的来保障我们全体县民的这一个健康跟安全哈。本次修正的食安自治条例中，主要是增加第8项之1，台东辖内制造、加工、调配、包装、运送、储存、贩卖、输出、输入及公开陈列的猪肉制品，不得检出乙型受体素，就是瘦肉精，并增加第12条之1项，违反者将开罚30000-60000元。咱一般咱台湾人吼，也是卡一些咱本地的猪肉，因为台东的，以我所了解，台东的猪肉应该有法度供应咱台东本地，但是介济嘛拢在为屏东、高雄迄方面去，所以我嘛较希望讲，县政府是毋使要求咱市场内面，咱的肉品市场遮会使尽量用咱台东用地号的猪啊来处理，让咱台东会使完全食到咱台东所饲的猪啊，安尼进口的猪肉，可能咱台东人就较袂去买。关山的用地吼，大约有20000外头的这个亩地。如果吼美国地啦进口入来吼，对于这个用地吼，拢有影响最大的冲击。我嘛讲呼吁咱所有的官民吼，一定爱用迄个问题的猪肉。修正自治条例的提案已送交议会，将在临时会中进行审查。县长饶庆林也强调，虽然自治条例可能与中央抵触，但为了县民的健康，将坚持做对的事，也希望中央可以同意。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